我叫李少凡。6年前，我因为听信了缅北能赚大钱的谎话，偷渡过来，结果差点死在矿场上。幸得上天眷顾，在濒死之际，竟让我觉醒了神之左手，不仅给我带来了强大的武力，还能感知万物的价值。为了在这吃人的环境下生存，我凭借着神之左手的能力，成为缅北一霸，有了今天的地位。大哥，如今也是时候回国，重新开始了。6年了，我李少凡终于又回来了。喂，李少凡吗？你有一个女儿，她出车祸了，需要输血，她是特殊的2H 阴性血。你打错了。现在这些骗子啊，借口真是越来越多了。像我这样的人，怎么可能会有女儿？需要查下号码来源吗？不用了。喂，你最好6年前，云林酒店201房，那一晚我走了。我本来不想打扰你，但小小真的是你的女儿。大小小真的是你的女儿，李少凡，现在只有你能救她了，我求求你。美女，你别这样子，不合适。好热，帮帮我。是你？是我。那晚之后你怀孕了？你们现在在哪儿？我马上过来。市第一医院102号病房。好，别着急，改道，市第一医院，加快速度。我真的有个女儿吗？李少凡，孩子呢？在手术室抢救，医生说需要大量输血，你快过去。怎么样？血已经够用了，但是她最好真的是我女儿。你就是小小的亲生父亲？你是？我是他爸。你也好意思质问我女儿？当初你抛弃我女儿一走了之，6年了还知道回来，真不希望小小父亲是你这种不负责任的人。别说了。哼，当时发现的时候想告诉你来着，可是联系不上你。这次事发突然，我没办法了，抱着试试的态度，没想到真的联系上你了。这些年我都在国外，当然联系不上，只是没有想到我这一回来就喜当爹了。还好回来的及时。不好意思啊，我前几年……行了，你不要再解释了。你的情况我都调查过了，你在国内失踪6年，偷渡去了国外。作为小小的亲生父亲，你在国外做什么？你不用告诉我，我也不想知道。但如果你敢在国内做违法乱纪的事，我绝对不会饶过你。这次你能过来，我还是很感动的。等小小痊愈了之后，你可以做亲子鉴定，这样你可以放心，也能证明我们没有欺骗你。但是我希望你不要跟小小相认，你明白吗？我不明白。如果她是我的女儿，我为什么不能相认？如果她是我的女儿，我为什么不能相认？你，护士，我女儿怎么样了？已经脱离危险，留院观察几天就可以出院了。没事吧？没事。一会儿你进去了，说话注意点，别瞎说。喂，元哥，查到了，这苏清月是一名记者，6年前去边境调查案件，却被人下了药，之后就有了个女儿。美女，你别这样子啊！不合适。护士，帮帮我。另外，我还查到苏清月的父亲苏建国是矿业局的局长。如果苏清月的女儿真的是您的，以您国外黑道老大的身份，他们恐怕不会轻易让你父女相认。毕竟……好，我知道了。这就是我的女儿吗？我的左手居然有着这么强烈的感应，看来小小的确是我的女儿。孩子刚做完手术，还没有办法做亲子鉴定。不用做鉴定了，我100%确定她就是我的女儿。小小跟我血脉相连的感觉做不了假，我的左手对小小的感应已经说明了一切，鉴定可以造假，但我的左手不会。这样也好，你走吧，你不必和小小相认，这样对谁都好。我说过，我的女儿我必须认，
必要的时候我会带他走。你谁要把谁带走？妈，小小怎么样了？我刚给学生下课就赶过来了。妈，小小没事了，暂时脱离危险了。方老师，你是？好久不见。啊，妈，你认识他？他是我曾经教过的学生，十分的聪明，只是不知道什么原因退学了，后来毫无音信。你就是小小的父亲？没想到方老师还记得我。像你这样的天才学生，我们当老师的自然印象深刻。可是你当初为什么要退学？我家里条件不太好，母亲也生病了，急需要钱，我只能辍学出门谋生。唉，原来如此。哎呀，好了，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总之，你不能把小小带走。什么？你要把小小带走？小小是我的女儿，苏局长，既然你不欢迎我，那我只能带她走。你知道我的身份？大名鼎鼎的矿业局局长，就算我不认识，打听一下就知道了。既然你知道我的身份，还敢这么诓我，你真觉得你在我眼皮底下能把小小带走吗？况且你刚回国，就算你真把他带走了，你能给他带来什么？让他跟你一起去受苦吗？我既然能带他走，自然不会让他吃苦。哼，好大的口气！妈妈，小小，你醒了，吓死妈妈了！爸爸。小小，你别乱说话，他不是你爸，他就是个陌生人。可是外公，妈妈以前总说我乖乖睡觉，爸爸就会来梦里见我，这就是我在梦里见到的爸爸。啊，小小，你做的梦都是真的，我就是你爸爸。真的吗？小小终于有爸爸了。这小子看小小的眼神倒也不像是装的。吹牛的话谁不会啊？想认女儿可以，拿出真本事来。不知道苏局长有什么考验？1年，1年内你在国内合法挣1个亿，并且本本分分的，我就认可你。1年的时间太长了，我等不了。1个月，我在国内安稳落脚，然后赚到1个亿。年轻人说大话容易闪到腰，1个月之后自然见分晓。如果我做不到的话，我主动离开。你确定？这次回国本来也就是想由黑转白，黑道终究不会长久，而且国内也比国外太平，转身立足国内是迟早的事情。渊哥，小姐她脱离危险了。不过呢，我跟小小外公打了一个赌。小小，想不想吃什么呀？1个月合法手段赚1亿，这不难，难的是如何打开局面，彻底立足。我们现在缺少的是资金。阿泰，我们手上还有多少钱？还有800万。走，去交易市场赚回国之后的第1桶金。好。哟，新客户，我这店可都是好料子。料子好不好，要看过才知道。哈哈哈，请。这种水沫子冲冰种，连皮壳都是后做的，就别拿出来了。哈哈，兄弟，好眼光。行，那就让你看看我的好料子。请。这批货有几块还不错，倒也能小赚几千万。不错，这批货怎么卖？这批货30元1克，概不还价。这块，还有这块，我要了。还以为真是个行家，没想到也是个冷头青。不打光，随便摸了摸，选了这几块破料，能长才有鬼了。3块原石，一共767万。怎么样，老板？要不要在我这儿解石？当然可以啊。兄弟，看来你运气不太好啊。别着急嘛，这才第1刀。师傅，从这儿再切1刀。看，有人解石，过去看看。我操，大涨啊！还是冰养绿，看这个样子，价值至少5000万。师傅，另外2块擦皮。
我天，我去，运气竟然是太好了，紫罗兰和黄匪，真是发财了！3块原石价值加起来将近1个亿啊！什么？怎么可能？3块全都大涨了！老板，我的运气还不错吧？兄弟，你这料子都切涨了，出嘛！我这儿也可以回收，我给你1个亿。这3块料子不错，若是加工成珠宝成品，价值至少还能翻上几番。不过我现在缺的是原始的启动资金，但是1个亿还是太低了，至少2个亿。行，2亿就2亿，成交。今天在玉石市场逛了一天，国内的水有多深，差不多也摸清了。如今在国内也算有了2亿的起步资金，想要彻底稳定下来，还是要尽快把公司开起来。账户到账2亿元。明天去市中心金融街租一层楼，名字就叫渊月珠宝。是，老板。清月，听说小小病了，我立刻就赶过来了。你看，这是你最喜欢的蓝色妖姬。哎呀，别担心，我已经联系了这方面的专家团队，费用呢我来承担。陈先生，谢谢你的好意，但是真的不用了。小小已经脱离危险了，你这花太贵重了，我不能收。哎呀，你还跟我客气什么呀？我的心意你还不明白吗？我知道你一个人带小小比较辛苦，让我来照顾你们母女吧。你放心，我一定会把小小当成亲生女儿对待的。哎，你别这样啊！放开！他是他是我大学同学，听说小小病了来看看的。大学同学，这就出现情敌了。清月，这位是你们家请的护工还是跑腿的？把东西放边上就行，没什么事儿，你可以走了。清月，小小怎么样了？好多了，刚睡着。谢谢你来看他。不是，哥们儿，你谁呀？来探病就带个果篮，也太寒酸了吧？你知道清月喜欢什么花吗？你知道这束花多少钱吗？应该够你半年工资了吧？蓝色妖姬，人工染料色素超标，这种花呀，刺激气味很大，对呼吸道有疾病的孩子来说影响非常严重。我劝你还是拿远点吧。你在胡说八道什么？这是荷兰空运的最高档货，这可是纯天然的。对了，忘了告诉你了，我不是什么护工，我是小小的父亲。哼，原来你就是那个混蛋！就你这样的人，能配得上清月吗？连束像样的花你都买不起，你好意思吗？来，给小小的，可以安神静气，有助于他恢复。哟，一个穷鬼能拿出什么好东西？我看怕不是玻璃做的假货吧？一看就不是什么高档货。瑞丽老坑冰种，无色玻璃底，荧光强。去年苏富比拍过一块铜料牌子，克重12万。你这种没有见识、没有教养的人，就不配追清月。谁知道真的假的？吹牛谁不会啊？我进去看看小小。陈先生，你的心意我领了，你先回去吧。爸爸，你来啦！小小感觉怎么样啊？有没有听妈妈和医生的话？小小很乖的，瑶瑶一点也不苦。真棒！来，看爸爸给你带了什么。听说你最近很忙，其实我爸说的话，你不用太在意。你爸说的话，我确实不太在意，因为我做的一切都是我想做的，也是我需要做的。爸爸，你是干什么的？是不是像外公一样抓坏蛋的大英雄？爸爸的工作呢，是找到全世界最好看的石头，然后把它变成最漂亮的礼物。像公主的宝石一样吗？爸爸好厉害！没错，等小小好了之后，爸爸带你去看那些闪闪发光的石头，好不好？好耶！小小，这个呢是爸爸送你的第一个礼物，来。这个呢叫平安扣，寓意我们小小永远平平安安。谢谢爸爸，小小好喜欢。这很贵吧？让你破费了。也不贵，300万而已。给我们小小，多少都值得。300万？你究竟是做什么的？怎么刚回国就能拿得出300万？我去原石市场捡了个漏。你去赌石了？
也不算赌，毕竟我不会输。你怎么就这么自信？赌石虽然可以让你暴富，但终究不是什么好事。你想要稳定下来，还是得找一个稳定的工作。我明白。你怎么突然开始关心我了？谁关心你了？自作多情。谢谢你，你回来这几天，小小真的很开心。小小是我的女儿，这都是我应该做的。我更应该感谢你，把她教得这么好。哎，你的事情还顺利吗？我办那个赌约，其实你不用放在心上。哎，挺顺利的，你放心。我既然敢答应，就有我的办法。这点小事我都做不好的话，还怎么追求小小她妈妈？哎呀，你别胡说，我可没说你完成了赌约，我就答应你追求我。没想到孩他妈害羞的时候竟是这副模样，还真是可爱。对了，你到底是做什么的？我知道你不是普通的生意人，你的气场，你做事的方式跟6年前的你完全不一样。这6年你在国外究竟在做什么，能让你有这样的底气？6年了，就一个晚上的了解，苏大记者竟对我有着这么深的了解。一个人的气质是很难改变的，你究竟在做什么？有些事情你知道太多其实不好，我只能告诉你，我现在做的每一件事都是干净的，赚的每一分钱都对得起天地良心。我呢，不管以前多么混蛋，多么不堪，但是以后我想给小小一个安稳富足的家。但是我不能不问，我是一名记者，也是小小的妈妈，我有责任搞清楚他的父亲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现在只能告诉你，接下来我在国内也会开一家珠宝公司，等公司走上正轨，等我完成跟苏局长的赌约之后，你想知道的一切我都告诉你。好，我等你这个交代。但是李少凡，你别做违法的事情，我不想到时候亲手举报你，也不想小小今后没有爸爸。好，你放心，绝对不会。喂，老板，公司已经成立，之前谈好的加工厂也已经收购，只要原料到位，一切就能步入正轨。好，我知道了，一会儿过来。公司还有点事，我先过去了。等小小醒来之后呢，你告诉他，等他出院的时候，我亲自来接他。老板，我们现在的原料还是太少，等咱们那边的原料运过来，还有一段时间。毕竟远水救不了近火。这样，先去国内的矿场看看。是。李总，你看，这些都是老矿出来的好料，品质一流。只要你点头，价格好商量。只有这些吗？这些都是精品，您还不满意？我的意思是，这些料太少了，我需要更多。那里的感应异常强烈。哎，老板，那边的料怎么卖啊？李总，那都是没人要的废料，挖出来我都嫌费油钱。您要是想要的话，30万，那一块您全拉走。这矿场虽然小了些，但矿源的储量还算不错，而且下面似乎还有不少好料。要是能把它拿下，或许是个不错的开始。阿泰，签合同，打钱。李总，好眼光，大气。王老板，您这矿区卖不卖？李总要买矿场？这几天的运气真不是一般的好啊！居然让我遇到了这么个冤大头，我这矿场都快挖掘了，居然还有人收。李总，你也知道，我们啊就是靠着矿区吃饭的。这样吧，你出个价，合适我就买。2个亿，把这设备和工人一并打包。行，2个亿就2个亿。不过呢，我只能给你3000万的定金，剩下的1亿7千万半年之内转给你。行，李总大气，我这就去拟合同啊。好，老板，2个亿会不会贵了？不贵，把工人叫过来，告诉他们我要开10。
是。好，来各位啊，从今天开始，这位李总就是你们的新老板了。好。听说这新老板呀，2个亿把矿场给买下来了，现在要现场开石呢。真的假的？这新老板看起来挺年轻的，能行吗？哼，冤大头一个，就现在这矿场1个亿都嫌贵，他还花了2个亿，只怕是要亏得血本无归喽。就这块吧，等着看笑话吧。这要是能出绿，我把石头吃了。师傅，就从这儿给我切下去。好。看起来这新老板是要给我们露一手，要让我们死心塌地的跟着他干呢。对，跟着新老板也得好好干。出货了！帝王绿，玻璃种的帝王绿。哎呦，就这一块帝王绿，至少得价值2-3个亿。阿泰，把消息放出去，就说渊月珠宝开门红。是。有了这帝王绿做噱头，公司即使只是刚开业，也不会缺少销量。再把它加工出来，至少能赚10亿。耶，出院了，回家了。爸爸，我们回家吗？回家，不过呢，我们回新家。回家，不过呢，我们回新家。新家？前几天我去看了几套房子，环境挺不错的，以后也方便孩子上学，总不能一直让你们挤在老房子里。今天顺便过去看看。听说你最近一直住在酒店，也是时候找个住的地方了。苏小姐，手续都办好了，小小出院后要乖乖的哦。知道了，谢谢护士姐姐。走吧，我们回家。李先生、苏小姐，这套临湖别墅视野和户型都是楼王级别，非常符合您2位的需求。哎呀，这不是我们当年大学校花苏清月吗？张丽，好久不见呀。这个就是你那个没爹的小野种吧？爸爸，那个阿姨好凶啊！道歉。这么快找着接盘的了？帅哥，我可告诉你，他可是……我再说一次，为刚才的话给我女儿道歉。哎，哥们儿，女人之间的玩笑，给我个面子，这事儿算了。你的面子值多少钱啊？小子，你知道不知道？我老公可是渊月珠宝营销部的新任总监。渊月珠宝市面上新开的珠宝公司，背后老板的实力可雄厚着呢。得罪我老公，小心走不出这里。渊月珠宝的人，怎么，小子怕了？给我女朋友道个歉，我就原谅你。你明天不用来了。啊？你以为你是谁啊？渊月珠宝的老板啊？白痴，就定这套楼王，我要了，全款。先生，您确定吗？这可是1个亿啊！这1个亿太贵了，随便买1套就行，或者租1套也行啊。你这刚回来，正是用钱的时候。没事儿，我有钱，而且这你说了不算，得问我们小小喜不喜欢。小小，你喜欢刚才那套房吗？小小很喜欢，但是妈妈说太贵了，爸爸赚钱辛苦，我们不买。小小，乖，只要你喜欢，爸爸就买。刷卡吧。哎，等一下，这儿可不让刷信用卡啊。1个亿还全款，吹牛不上税，装什么大尾巴狼呢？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样子。真是聒噪！你不说我还忘了，你还没有给我女儿道歉。既然没长嘴，那就长嘴。你竟敢打我，老公，你就看着他这么欺负我吗？1个亿已支付成功。怎么可能？1个亿就这么支付了？怎么可能？他不会真是我老板吧？太总，你怎么来了？你是？太总，我呀，月月珠宝销售部新来的总监王涛。哦，老板，您交代的一切都已安排妥当，如今公司已经踏上正轨，我来接您和夫人小姐回家。真是老板，干得不错。走吧，咱们去看新房子。太总，老板，我……对了，以后公司的用人标准提高一点，咱们公司啊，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来的。是。老板，我错了。你这个贱人，
要不是你，非要上去刷什么存在感，老子至于丢了工作吗？哇，爸爸买的房子好大，好漂亮。小小喜欢吗？喜欢。好，那你去转一转，溜达一圈。小小这么多年一直没有爸爸，谢谢你今天给小小撑腰。小小是我的女儿，任何人都不能欺负她。以后我也不会让你们母女俩再受到这样的委屈，我会保护好你们的。原来被人保护是这种感觉吗？谁让你保护了？我可是在贼窝里都安全潜伏过的。是吗，苏大记者？爸爸妈妈，你们在干什么？羞羞。那个小小刚出院，需要好好休养。时间也不早了，我先带小小回去睡觉了。小小走了，回家。不嘛，妈妈，我想和爸爸一起睡。对啊，住这不一样吗？对什么对？这是你买的房子，我们住在这儿像什么话？我们又没结婚。那不迟早的事吗？啊？你说什么？我说我这房子有很多间，你挑选一间。再说了，我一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像一个空巢老人啊。那要不然你把这小丫头搞定。啊，是。小小，妈妈带你去睡觉。妈妈，我想和你还有爸爸一起睡。不愧是爸爸的小棉袄啊。你不想，爸爸还有事要忙呢，不能打扰爸爸。走吧，跟妈妈去睡觉。其实晚上我也没什么事情忙，有家的感觉真好。行，我知道了，马上过去。怎么了？接到一宗走私，但线索太少，怀疑他们利用玉石原石运输做掩护。查了几批货，什么发现也没有。原石也算是一种矿，这些人倒是聪明。是啊，排查难度很大，我得赶紧过去一趟，了解一下情况。小小乖啊，听爸爸的话。妈妈再见，抓坏人要小心哦。嗯，小小就交给你了，记得送他上学。好，放心，路上小心点，不要饿着。好。爸爸送你去上学喽。林雪，都说了多少次了，这些设计华而不实，成本又高，没人会买。让你改就改，哪那么多废话？赶紧滚回去重画。这声音好熟悉啊，是周强。皮老大，人给您带到了，您放心，体格都好得很，肯定啊能给您赚大钱。最好是这样，正好最近矿上缺批人，先把他们都给我带回去。这是我答应给你的钱。周强，你为什么这么对我？我们不是最好的兄弟吗？少凡，你也别怪我，这世道挣钱嘛，不寒碜。你在这儿跟着皮老大好好干，说不定啊哪天就发达了呢。周强，我操你！都把他们给我关起来，让他们知道这里的规矩，明天再送到矿上去。带走。爸爸，你怎么了？啊，没事儿，爸爸想到一些以前的事情。走。周总，如果按照我这个设计理念做出成品珠宝，我们的珠宝一定可以成为高端产品，占领市场。理念个屁！市场就是要大，要闪，要好，听懂没有？再弄不出想要的东西，就给我卷铺盖滚蛋！看来这些图纸不一般啊，竟然让我的左手都有了反应。林雪小姐，你是？李少凡，刚才无意间听到你们的谈话，我对你的设计很感兴趣。这还真是个怪人，哪有人握左手的？这个人真是个人才。有没有兴趣换一个新的环境？我们渊月珠宝呢，正在招聘新的设计总监。我相信你不应该向媚俗妥协。你说的是真的？可是你都还没看过我的作品呢。我看人呢，一向很准。你的才华
不应该只埋没在只能看到大和闪的地方。我给你最大的创作自由和预算支持，只要你能做出打动人心的作品。这个是我的名片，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可以去找一个叫阿泰的人。谢谢李总，我现在就去。这女人倒还真是雷厉风行啊。周强嘛，还是先将小小送去学校吧。爸爸，那个叔叔好凶啊！你为什么要帮那个阿姨呀？因为那个阿姨是一个非常有才华的人，值得被更好的对待，就跟小小一样。走。李少凡，你怎么在这儿？我警告你啊，你可不要乱来，这可是在国内。周强，你这个人贩子，亏心事做多了，还知道这是在国内啊？李少凡，话可不能乱说，说我是人贩子，你有证据吗？我告诉你，你要是没证据，我可是告你污蔑的。李少凡，好不容易从缅北逃回来，那就低调做人。老子能把你卖过去一次，也就能把你卖过去第二次。这次是你运气好，下次可就不一定了。你这等，李少凡，你给我松开！这家伙手上沾的炭火气息很杂，而且有股浓烈的缅北特定冲突矿区的土腥味儿。他在走私矿石。周强，你说的很对，的确在国内我杀不了你，但是我要让你亲眼看到你所有在乎的东西都没有了，这可比杀掉你更难受吧？李少凡，你一个从缅北逃回来的垃圾废物，也好意思威胁我？看到了吗？这是我开的公司，就是拿卖你那笔钱开的，一个月利润几十万呢，想搞垮我？你以为你是谁呀？很快你就知道我是谁了。喂，阿泰，3天之内我要强预设计破产。李少凡，你是不是在缅北待了6年，把自己待成傻子了？你如果做的是正经生意，我确实拿你没办法。可谁让你动了一些不该动的东西啊？你胡说八道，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看来还真有问题。虽然很想直接杀了这家伙，但是这在国内，现在我又有了小小，为了这样的人搭上自己，不值当。咱们走着瞧。老板，按照您的吩咐，我们已经开始对周强的强预设计进行商业打击。有了林女士的加入，想要他们3天内倒闭，简直易如反掌。好，做得不错，3天之内我要看到结果。喂，你什么时候回来啊？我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好，我马上回来。哎呀，也不是。妈妈，爸爸什么时候回来呀？我想爸爸了，爸爸不会又要离开好久好久吧？小小乖，爸爸很快就回来了。爸爸，怎么了？爸爸，怎么了？来。其实也没什么事，你怎么不等我把话说完就把电话挂了？就是小小说想你了，怕你又跑了。爸爸，我可想你了。放心，爸爸不会跑的。怎么1天不见就这么想我？那妈妈呢？也想妈妈，不过妈妈也想爸爸了。小小，你别误会，我没有。妈妈是个胆小鬼，妈妈明明就有。爸爸，我偷偷告诉你，妈妈刚才还一直在念叨，你怎么还不回来呀？我真没有。是吗？小孩子一般可不会撒谎的。再说了，苏大记者为什么会那么紧张啊？哪紧张了？我就是工作还没完成，小小需要人照顾，随便念叨2句罢了。哎，小小。小小睡下了。
你先关心关心自己吧，抽空好好休息休息，喝点红糖水，水温刚好，我已经试过了。你怎么知道我来那个了？我又不是傻子，又不是瞎子。这2天你面色有点苍白，还一直捂着肚子，很疼吧？哪有，还好吧。你躺下。啊？你干嘛？我给你揉一揉，揉一揉就能舒服了。你个大男人还会这个？就算我不会，我也可以现学嘛。感觉怎么样？你的手好热，还挺舒服的。看来你没少下功夫啊，应该没少对女孩子这样吧？你可别冤枉我，我这是特意为了你现学的。啊！哎，对了，你这么晚了，在这忙什么呢？还不是之前那个走私案，这些走私犯还真是狡猾，将那些矿物混在原石里，原石皮壳厚重，难以分辨。最主要的是，还不知道他们在国内的线人是谁。下次可就不一定了。你上班，你给我松开！这家伙手上沾的矿物气息很杂，而且有股浓烈的缅北特定冲突矿区的土腥味儿。他在走私矿石，是不是只要找到准确的怀疑对象就有线索了？当然，但是国内的原石商和珠宝商太多了，那些矿石和原石流入市场后，不知道进了谁的手，又销售去了哪里，让人捉不住头脑。或许我知道该去哪里。哦，你知道？周强跟我有些恩怨，之前对他的公司进行商业打击的时候，发现了一点不一样的线索。他声称的那几条优质矿脉根本就不存在，但是他却有着大量的资金处理。你是说，他实际是在利用公司洗钱，并非法走私原石？没错，甚至他还涉嫌人口贩卖。你来干什么？星月不舒服，我来替他盯着。毕竟这条线索是他先发现的。我还不了解你的想法吗？你不就是想借着检查来打击你的对手吗？苏局长，你想多了。我如果真的想打压他的话，不需要借助官方的手。我还不了解你的想法吗？你不就是想借着检查来打击你的对手吗？苏局长，你想多了。我如果真的想打压他的话，不需要借助官方的手。而且是他涉嫌违法，这才惊动经侦还有矿产稽查部门联合行动的。我知道你们想做什么，之前迟迟不肯动手，就是因为怕证据不足。而且这次目标涉及专业的鉴定和金额较大，你们怕没结果打草惊蛇，导致社会影响不好。这小子怎么精得跟个狐狸似的？不过你放心，这次所有的损失由我们公司来承担，所有的原石我们也按照市场的批发价来收购。保证不会给执法部门造成任何负担的。保证不会给执法部门造成任何负担的。我就说你怎么会有这么的好心？说到底，不就是为了挣钱来打压你的对手吗？主要是，毕竟答应别人了，1个月之内要攒够足够的钱，不然怎么好开口娶人家女儿？小子，我警告你，你现在虽然跟清月小小住在一起，但是不要有什么非分之想。这小老头，走。周总啊，我觉得我们还是渊月珠宝林许设计师的设计更符合我们的品牌调性，更有灵性。所以啊，咱们之间的合作呀，我觉得有必要终止一下。王总，价格嘛好商量，毕竟咱们都合作多年了。喂，妈的，这个林雪竟敢跳槽！这个渊月珠宝处处针对，都他妈有病！联合执法，例行检查，请配合。联合执法，例行检查。长官，你们这是什么意思？我们强域设计可是合法经营公司，你们突然闯进来影响我的经营，我要找律师。周强，我们收到举报，
关于你们公司利用原石涉嫌走私国家矿产以及更改原产地证明洗钱和多项经济犯罪，这是搜查令，请你配合调查。举报？是你，李少凡，原来是你搞的鬼！长官，他是我商业竞争对手，肯定是他恶意举报。就你还不配？重新认识一下，我呢是渊月珠宝的李少凡。渊月珠宝？是你？我说呢，一切都是你。长官，他就是商业报复。商业报复？你也真说得出口。如果你是合法经营的，你为什么不敢被查？如果你是合法经营的，你为什么不敢被查？查？你知道我这些有多珍贵吗？随便检查，损坏了谁赔？长官，这些可是高端料子，这样随便检查损坏了谁赔？你们赔得起吗？警官，按程序办案。如果一切都没有任何问题的话，所有一切的损失由我渊月珠宝承担。阿泰，是老板。这小子到底哪来的底气啊？他就这么肯定？仔细检查，查原石的原产地，以及进出口关单和资金流水，还有矿石的成分和矿源。旋即怪他们仓库内最近运输的原石切开，好好的检查一下。继续开。查呀，继续查呀！李少凡，我看你有多少钱赔，耽误我的生意，这些损失你赔得起吗？现在似乎看没什么大问题。那些次等石啊，确实没什么大问题，有问题的是这些，开这些。你胡说八道什么？你懂什么？着什么急啊？这越好的石头就越应该开，不是吗？这可是我镇场子的极品老坑料，价值最少5000万起步。这要是开了，出了绿，动辄就是几亿资金，你赔得起吗？听他的，开！重点检查那几块老坑石，采样深些。还有，把那些样品的文件给我好好检查一下。报告，发现大量可疑物品。完了，彻底完了。周强，你涉嫌走私国家禁止出口的原矿石，以及伪造公文洗钱，带走。还有，把这些原石都拿回去，好好的检查一下。你小子可以啊，这眼力，这判断力。如果今天没有你的话，就被这帮蛀虫给投过去了。不过是话说回来，你怎么能看这么准啊？我们都是玩珠宝的，这些啊都是我们的基本功。刚才那块料啊，它的蟒带和松花确实是一块好料子，周老板不愿意开也情有可原。不过呢，我们现在不是在赌石，而是在查案。越是这种贵重的料子，你们越是不敢开。可惜遇到了我。之前我在缅北的矿场里，那些造假的手法都看多了。刚才那块赌石的造假手法非常高明，如果不是这个行当里的专家，肯定看不出来。苏老，李先生，今天可多亏了你们呐！案情重大，证据确凿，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我们还有事，就先告辞了。都是我们应该做的。我们还有事，就先告辞了。苏局长啊，苏老，你家这个后辈可真厉害啊！这个专业知识，这个魄力，以后我们的专项打击行动，要是能有这样的专家顾问的话，哎呀，瞎说什么呀？人家可是正经的企业家，忙得很。不过这小子确实还行啊。是啊，苏老，这李先生他成家了没有啊？我还有个侄女，您看，要不帮忙撮合撮合？不要去，不要去。该干嘛干嘛啊！瞎想什么呢？哎呀，那好好的，你发什么脾气啊？这是？你怎么来了？你怎么来了？我想着调查了这么久，怎么着也得来看看。这么快都弄好了？对。小心有枪！妈的，都给我死吧！妈的，这怎么
哦，带走。李少凡，李少凡，你手没事吧？没事儿，你先去看看叔叔吧。爸，你没事吧？啊，我没事，我好得很。闺女终于是要嫁人了呀！没想到李先生对枪械也有研究啊！之前在国外的矿区，跟一个雇佣兵学过几手野路子，对付这种疯子啊，够用啊！老苏啊，你那报纸都拿反了，能看出花来。你懂什么呀？我这是训练我这个导读能力，人家新闻都说了，这么看呀，防止这个老年痴呆。啥又不懂，真是。爸啊，你今天也受了不少惊吓，喝口水，压压惊。哎呀，哎，那个叫李什么凡？李少凡啊，对，叫李少凡那个，他最近忙不忙？你是说想感谢李少凡今天救了你吗？直说嘛，他最近好像确实没什么事儿，都在陪小小。哎，正好小小也要放假了，我让他们过来陪陪你。是，谁说要感谢他了？我不用他陪啊。我只是觉得你们现在呢住在一起啊，对你名声不好，传出去了不好听。我想呢找他聊聊。是呀，也不知道是谁一大早的跑去酒柜，把珍藏了10年的宝贝摸出来，擦了又擦，就等着帮你挽回声誉呢。谁擦了又擦？我这擦灰呢？你看看这个桌子上地上全是灰，这卫生你怎么打扫的？你看你爸。总之呢，我们苏家啊，那是一个有教养、讲道理的地方，对不对？所以有些事情得说清楚。你那个改天，你把那个你也别改天了，你就明天吧。你把那个李少凡叫家里来吃顿便饭，主要是你妈想感谢他，顺便呢，我也跟他聊聊啊。是吗，妈？对，是我非要请你爸呀，就是顺便特意的拿出珍藏的酒，顺便特意的好好考察。谁特意了？是我想喝酒了，正好他运气好赶上了，让他蹭一杯嘛，对不对？你这老婆子。行，就是他运气好。那个，你公司的情况怎么样了？怎么了？你是怕赌约快到1个月了，我会输了离开啊？哎呀，谁管你要不要走啊？我是担心小小舍不得你嘛，对吧，小小？爸爸，你能不能不要走？我去找外公求情，他不会赶你走的。放心，小小，爸爸不会走的啊。怎么，怕我离开啊？行了，说正经的，没跟你开玩笑。放心吧，我走不了。我们圆月珠宝呢，在国内已经站稳脚跟了，有了林雪的设计跟那块帝王绿，我们已经正式开始盈利了。我呢也包了几个原石铺子，与缅北的矿场取得了联系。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实现一体化，完成整个产业链。我呢也包了几个原石铺子，与缅北的矿场取得了联系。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实现一体化，完成整个产业链，利用最合理的方式，让这些矿石运送到国内，实现利益的最大化。这么看来，你没少赚啊。当然，未来养你们2个绰绰有余。谁说要嫁给你了？怎么，你不想嫁给我？小小，你妈妈不希望我们在一块儿。小小，别听你爸乱说，当着孩子面别乱说。那你就是想嫁给我？哎，对了，我爸说明天让你回家一趟。爸爸，去吧，想外公外婆了。你是不是还在怨我爸？怕我爸？哎，不是，我是在想第一次去岳父岳母家里应该准备什么样的礼物。再说了，这1个月的赌约也该到见分晓的时候了。我赢了，我怕什么？你一天天的净当着孩子面瞎说，说的好像是要嫁给你一样。爸爸妈妈这是怎么了呀？你妈妈这是害羞了。哎呀，小小，跟妈妈回家睡觉。哎呀，走了。你们在这儿干什么呢？老板，我们发
发了。林小姐的设计广受好评，现在一件设计品价值都有3000万，比原本市价高了10倍不止。目前收到的订单请求已经有了300多单，若是全部收下，那岂不是10几亿的利润？咱们公司可以马上上市啊！利润这么大，非常好。不过这300多单有点太多，这样我们只接30单。妙啊！老板这一招不仅能让价格再次的炒高，你也不用那么辛苦了，而且身价也能翻倍啊！谢谢李总给我这次机会。不用谢，咱们之间啊本来就是互惠互利的关系。再说了，你可是我的首席设计师，而且还是我们公司的摇钱树。李总这是在鼓励我，他对我的能力这么看重和信任。要是李总，你别这么说，要不是你，我可能这辈子都不会被人赏识，也不会有实现梦想的机会。他这眼神怎么不对劲儿啊？坏了。那个，等会儿陪我去原石铺挑几块原石，给我老丈人送去。走。哦，好。老丈人，是啊，像李总这么优秀的人，都有孩子了，怎么可能没有家人呢？李雪，你到底在想些什么呢？嘿呀，好眼光！你看这麻袋，这松花，只要横切一刀，立马翻10倍。这可是这家店顶好的料子，要不是我和老板有些交情，你可见不到。我来看看。只要你付了钱，能立马给你开。苏局长是矿业局的局长，对矿物原石之类的研究颇深，挑几块不错的矿石和原石过去，也算是投其所好了。确实不错。多少钱？苏公子是个爽快人，给你个友情价，180万，寓意也好，一路发呀。这也太贵了吧！我现在手上没现钱。没事儿，我们这儿能提供短期周转，利息好说，只要一签合同，这宝贝就是您的，立马能拿走。皮壳作假，内部全是砖头料。我们店什么时候有这种垃圾货色？不是你找谁啊？敢说我们渊月的珠宝是假货，你活不耐烦了？你谁呀？这块石头是老子先看上的，你还想诈我强落原石？这块石头小爷要定了。180万打水漂了，你小子还不自知？放屁！你懂什么？你说打水漂就打水漂，你算老几啊？这种货色在我的店里啊，简直就是侮辱我的店！把他们2个扔出去。是，老板。还把我们扔出去？这这不会是渊月的那位幕后老板吧？完了，这下死定了！误会，都是误会，老板，都是店长让我这么做的。别动手，别动手，我走。你他妈有病啊！抢我石头，断我财路，你给我等着，我记住你了！哪来的愣头青啊？把他们店长给我叫来。你别听那骗子瞎说，就是你用这种垃圾原石，在我的店里合伙外人讹人骗钱是吧？老板，我错了，我以后再不敢了。我这个人最讨厌的就是骗子。通知下去，我们渊月旗下所有的珠宝店，如果再发生此次事件，这个人我让他在这个行业混不下去，把他扔出去。是。走。老爷，我回来了。哎呀，你回来了，宝贝过来，老爷看看。小凡，你太客气了，人来了就好，还拿着这么多贵重的东西。女婿第一次上门，自然是要多带些东西的，这些也不贵重。我们公司做了一条项链，还有几块原石，还有一些补品罢了。坐。女婿，什么女婿？那脸皮真够厚的。是，苏局长夸奖的对，我脸皮确实挺厚的。哎呦，行了，别端着你那个架子了。人孩子没来的时候，你是又夸又念的，这好不容易来了，你又摆你的臭脸色给谁看呢？是谁夸他了？小凡啊，你别理他，他就这样。上次你救了他，他可感激了，把他珍藏的好酒都给取出来了。你待会儿可得和他好好喝上几杯。你别在这瞎说。你个妇道人家，你懂什么呀？我那个酒再不喝就过期了，你只是运气好赶上了。爸妈，你们猜我今天倒多大霉，碰到神经病老板？哎，姐，小小，你们回来了。舅舅，
就是这个王八蛋吧？抛弃你们这么多年，老子今天好好教训教训他。妈的，竟然是你！爸妈姐，就是这个王八蛋，今天在外面故意找我茬欺负我，还敢打我朋友。原来他是清月的弟弟，这真是他亲弟弟吗？小浩，你胡说什么啊？这是邵凡，是你姐夫。姐，你糊涂啊！他抛弃你们母女那么多年，怎么能成我姐夫啊？我不管，他今天在外面故意找我茬，挡我财路，反正这姐夫我不认。你个混账！爸，你就这么容我姐被他骗啊？什么财路？什么被骗？你以为你姐跟你一样没脑子吗？你是不是又去碰那些歪门邪道的东西了？要不然邵凡怎么会无缘无故找你麻烦呢？还真是稀奇啊！竟然当着我的面帮我说话。我歪门邪道？我想赚钱有错吗？是他多管闲事，要不是他，我就可以赚几千万了。你说什么？我爸，家门不幸，家门不幸啊！除了你这么个逆子，你看看你这个不争气的样子，都是你惯的。小凡，让你见笑了，以后你在外面遇见他，你不用顾及我的面子，你给我好好的教训教训他。爸，你居然让他来教训我，他算老几啊？一个暴发户！我不管，我才不要他管，我死也不要他管！我打死你！这孩子，你死了就不要再回来。邵凡，你别介意啊。哎呀，没事，不介意。叔叔消气。小凡啊，你和我的赌约确实是你赢了，以后你们想在一起，只要清月愿意，我没意见。但是我有一个条件。什么条件？你在外面，你给我好好的教训教训这个逆子。爸，你这不是为难他吗？这怎么为难他了？他连周强那个坏人都能处理，这个小混蛋他怎么就不能帮我管教呢？好，我答应了。到时候小可得给我改姓，你可别心疼。那是自然，以后你在外面碰见他，就算把他给我打死，我也不带说半个不字的。那倒也不至于。你怎么就答应了？怎么了？我这弟弟可不省心。哎呀，什么？你是说你弟弟不仅自以为是、莽撞无知，还想混社会当大哥？他仗着爸在东山市还有些地位，认识各种牛鬼蛇神还不少。没事儿，都是小问题，只要他没有作奸犯科，不是想当大哥吗？就让他来试试看。这小子到底哪来的自信？算了，那小兔崽子也该有人收拾收拾。恶人自有恶人磨呀！哎呦，喝那么多！清月，一会儿你开车，路上慢点啊。行，放心吧，爸妈，你们也早点休息。路上慢点啊。好嘞，放心吧。不就是个暴发户吗？你们等着，我会向你们证明，我也是能干大事的。你缺什么钱？我爸。喝口水，醒醒酒吧。不能喝还喝这么多，哎，慢点，把药吃了会好受点。你没醉啊？不装醉，怎么能知道苏大记者这么会照顾人？李少凡，你无聊死了。我是很无聊，无聊到想知道我老婆为我担心的样子。你别乱讲。谁是你老婆？我记得没错的话，有人说过我是他弟弟的姐夫。小浩，你胡说什么？这是邵凡，是你姐夫。你听错了，那胡说的。胡说的？那你刚才那么温柔干什么？是啊，我还可以更温柔一点。你想试试吗？看来李总就醒了，不需要人照顾了，那就早点休息，晚安。苏清月，真有你的。报告，就这儿，那姓李的太嚣张了，给他点颜色看看。放心吧。哥几个今儿个就帮你把场子找回来，看他以后还敢不敢惹你。
老板呢？滚出来！懂不懂规矩？这儿谁照的不知道吗？保护费交了吗？阿泰，怎么带朋友过来照顾我生意啊？少废话，小子，不知道你是怎么骗我姐他们的，但是你上次让我亏了钱，今天别想好过。豹哥，就是他，给他点颜色看看。你就是老板啊？看着人模狗样的，不懂事儿啊！出来混，要分清楚对象是谁。你以为你是谁？你他妈少管我！妈的，放手！你知道我跟谁混的吗？东城彪哥是我老大。我管你是彪哥还是豹哥，在我的地盘说这些没用。妈的，找死！给我上！剁他一刀，给1万；剁他一只手，给10万。上！我现在跟你们说一遍，以后不准来我的店。另外，这个人不准跟他玩，听明白了吗？姓李的，你凭什么？明白。豹哥，你们快回家吧，别让你姐还有你爸妈担心你。你别得意，别以为你能打点吗？得罪了彪哥，你等死吧！迟早让你这家店开不下去。嘿，彪哥是谁？查一查。老板，彪哥就是东山市最大的黑帮头子，我们之前涉黑刚来的时候就了解过了。这个彪哥为人还算仗义，对手下虽然有些约束，但难免有些阴风阳为的家伙。这么说，这个人还挺仗义。行吧，去见见他，早点断了我这个小舅子想混社会的念想。老板，您这是想收了他们，然后成立一个安保公司。李老板，不知约我这种小角色来这种地方有何指教？找彪哥谈点事，人多不方便。没事吧？放心，以后回去好好生活。厉先生，真是你啊！我还以为你，我找了您很久，当年要不是您，我就死在那个鬼地方了。哎，起来吧，坐。来，原来他们说的阿彪就是你啊！啊，对了，国内没有厉先生，只有李少凡。李总，我对不住您。自回国后，我也没别的本事，也没脸回家，只能干一些不上台面的营生，养家糊口，让您见笑了。养家糊口呢，没什么不好的，只是你要记住，什么事儿该干，什么事儿不该干。对，过去的路走了就没法回头，但未来的路我们还可以自己选。选，我们这种人，除了这条道走到黑，已经别无他选了。我打算开家正规的安保公司，你有没有想法跟我干？从今以后呢，待遇从优，身份洗白，我正好需要你这样信得过、有血性的兄弟，堂堂正正的去赚点钱。安保公司，我们能行吗？警方那边怎么不行？国内你又没有犯什么事儿。其次，剩下的事情交给我，你们只需要把以前的那股狠劲儿用在正道上，守护自己该守护的人。你也不想一直待在阴沟里，让你的孩子以后也抬不起头吧？好，李总，阿彪这条命就是您救的。从今天起，阿彪这条命，还有我手底下那些兄弟，就全交给你。您支哪，我们打哪，我们都听您的。兄弟，你们怎么在这儿当保安啊？害得我找半天。见到豹哥没有？先生，请问你找我们队长有什么事？有预约吗？队长？什么队长？我找豹哥。豹哥。子浩老弟，豹哥，你这穿的什么玩意儿？演戏啊？这是雷天安保的制服，我现在是这里的安保队长，负责李总公司及关联企业的安全工作。李总，李少凡，
他把你们收编了，他凭什么？你们是我兄弟，你们怎么这么没骨气？彪哥就这么由着你们？话不能这么说，李总是给我们指了一条明路。以前那种打打杀杀的日子没前途，现在我们跟着李总走正道，赚干净钱，心里也踏实。而且彪哥也是赞同的，他现在是我们保安公司的总经理。您可要知道，现在大学生找个保安的工作都不容易呢。放屁！什么狗屁正道？你们是被他给欺骗了，当了资本家的狗。我算是看清楚你了，为了赚几个臭钱，连兄弟义气都出卖了。李少凡呢？给我滚出来！你给他们灌了什么迷魂汤？哟，这不是小舅子吗？怎么，你也来应聘保安啊？我应聘你大爷！李少凡，你少他妈给我装犊子！孩子还在这儿呢，你说话注意点。子浩，你冷静点，李总这是为你好，为了咱们大家好，混社会没出息的。放屁！你们给我等着，我跟李少凡没完！还有你们这些见利忘义的家伙！是我们见利忘义，就你讲义气。要不是看你有个好家世，你以为我们愿意搭理你啊？好。爸爸，舅舅这是怎么了呀？他呀，就是过得太顺了，欠收拾。那小小是不是也不能过得太顺？不，我们小小一定要很顺很顺。走。浩哥，咋了？脸色那么臭。听说彪哥他们都跟了那个姓李的大老板了。你帮废物！就是哪像浩哥你讲义气。要我说，彪哥他们就是怂了，哪像我们在外面玩的自在，想玩就玩，想赌就赌，那多刺激！彪哥他就不配当老大。对啊，浩哥，何必生了姓李的气？兄弟带你去光头的场子赌2把，倍儿爽，保证让你把不开心的事都忘了。赌？我姐他们不让我碰那玩意儿。浩哥呀，你还怕你姐呀？你是不是被姓李的那个管成乖宝宝了？男人嘛，就要有点血气，不赌那就是没断奶。放屁！管我？他配吗？谁不敢了？走，带路！今天小爷就让你们看看什么叫魄力。走走。庄家赢！再来！我就不信了，真是邪门了。浩哥，今天手气不顺，要不就算了。别呀，风水轮流转。浩哥，要不咱借点水钱翻板，这场子利息低，到账快。快点，这把一定赢。小小睡着了。听说今天子浩跑你们公司去了，你们这么刺激他，会不会让他做出什么不好的事啊？不会的，他现在就是好日子过多了，走得太顺了。他要是真做了什么不好的事，这才好吃一堑长一智。放心吧，我让人盯着呢，不会有事的。辛苦你了，帮了我们家这么多。那么你呢？我？我是说，这些年我也一直没问过你，你在外面都经历了什么？我能感觉出来，你一个人在外面应该经历了很多事情，不然一个人不可能平白无故的改变这么多。你还不打算让我知道吗？好吧，那我都告诉你。其实，当初是被骗出国的。苏公子，运气不太好呀。我就不信了，再来。苏公子啊，你可没钱了呀？怎么又没了？妈的，人呢？操，没一个靠谱的。算了，我不玩了。你们干嘛？
苏公子，这是要走啊？欠的钱怎么说？不就那点钱吗？明天我给你送过来。苏公子，要不要看看你欠了多少钱？这怎么可能这么多啊？事情就是这样子的，我在那边呢也组建了自己的势力，救出来很多被卖到园区或是矿场的人，但他们很多人因为生计的问题还有其他原因，现在还回不来。没想到你居然一个人经历了这么多，现在你回国了，有我和小小陪着你呢。谢谢你。以后不用和我说谢谢。那个，你先忙。喂，谁呀？道上的人都叫我光头刘，鄙人开了个地下赌场。苏子浩苏公子今晚在我们这儿玩得挺开心，就是手气嘛，稍微差了点儿，暂时需要我们招待一下。老子不需要李少凡来救，老子一人做事一人当。给我闭嘴！找你娘胎有什么屁用？这小子倒也还不算是无药可救。李总，您看，是您方便现在派人送过来呢，还是我们送苏公子回家，顺便取钱？送他回家不必了，把地址发给我，我亲自过去。哟，还真来了，钱呢？谁让你来的？赶紧滚！不需要你来救我，就是他们把我砍了，我也不会皱眉头。闭嘴！这有你说话的份儿吗？砍了你之前的钱，你可是欠了1个亿，小子，钱带来了吗？谁打的？你？操！在老子地盘还敢动手？老子问你话，钱带来了吗？欠的赌债，按道上的规矩就应该在赌桌上还。怎么，你想跟我赌？这样3局我赢了，人我带走，债全消；我输了3倍赔偿。好，爽快，就依你，玩什么？随便。行，那就炸金花，3局2胜。你赢了，债消；你输了，3倍赔偿。请。在我的地盘，你拿什么赢？赵彪那个蠢货，居然对着这么一个小子卑躬屈膝，放弃了发财的机会，真是可笑。也罢，从今往后，我就是东山市黑大老大。这样吧，发牌太麻烦，咱们就每个人之间摸3张吧。这小子还真是托大，不过这样也好，这牌的顺序我早已经写好了。你想赢，做梦！我的神之左手能抓到任何我想要的牌，纵使你的签数再高，也是徒劳。那就直接开牌吧。不好意思，我这可是对子。哼。2、3、4，顺子专杀对子。这怎么可能？难不成是我刚刚洗牌弄错了？算你小子运气好，再来。不好意思，老子3条 A 豹子天牌，你拿什么赢？豹子就一定能赢？怎么，李老板觉得能拿到那概率极小的2、3、5吗？别做梦了，老子洗的牌怎么可能发那样的牌给你？啊！2、3、5专杀豹子，这怎么可能？我赢了2把，人我可以带走了吧？走？你他妈出老千还想走？给我上！废了他！钱和命都留下！小心，快走，别管我！光头，是你不守规矩在先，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规矩，赢了老子就是坏了老子的规矩，看死他！
老板，雷霆安保到位。赵彪，你光头，哼，你他妈敢动我老板！李先生，这一次可是多亏了你啊！今天一次性就帮我们清剿了这些毒瘤。这光头刘啊，放高利贷戒毒，那可是坑害了不少人啊！这回啊，证据确凿，那可是够他们喝一壶的。陈警官，帮助警察维护治安，是我们每一个公民的义务。你跟我客气什么？周强的案子，你可是立了大功。哎，对了，我们市里正在组建一个关于边境走私矿产以及关联经济犯罪的专家顾问团，我已经向上头推荐你了。大家伙都觉得你那手见识断缘的本事，以后肯定能帮上大忙。怎么样，有没有兴趣？义不容辞。行，回头我让同事把那些正式的邀请函还有那些细节给你送过去。啊，陈警官，我现在跟着我们老板开了保安公司，不混黑道了，而且以前也没干什么坏事。光头刘虽然在我手底下办事，但是他干的事我一概不知。行了，你也不用解释了，到时候我们会查清楚的。哎，你小子可真是给我大惊喜，连黑道头头你都给收了，让我们市里的扫黑工作又进了一大步。行了，我先去看现场了。哎，他就是彪哥，这怎么可能？谢谢，你今天救了我，算我欠你一个人情。但别以为你今天救了我，我就会向你屈服。你去找我爸告状吧。告状？我为什么要告状？怎么？你不趁机报复我？报复你？就因为你说了几句无关痛痒的话。今天你也看到了，真实的黑道就是这样，善良的人身不由己，为恶的人为非作歹。很多人深陷其中无法出身，而你却想一头扎进这深坑里，这真的是你想要的吗？这和我想的不一样。现实跟幻想本来就是有区别的。你想一想，如果你真正的亲人因为你得罪了人，别人以你的家人的生命安全为危险，你该怎么做？男人一辈子会遇到很多的困难，甚至会掉进坑里。重要的不是坑有多深，而是你有没有爬出来的勇气，和以后会不会绕着坑走。我知道错了。好了，别哭了，男儿有泪不轻弹，早点回家吧，别让爸妈担心。姐夫，我能跟着你干吗？像跟彪哥他们那样走正道。你想清楚了？行，明天找彪哥报到。先从最基础的训练开始。是，姐夫。李总啊，这次我请你们过来，是想借助你在国际矿石市场的专业眼光，来协助我们甄别近期查获的一起非法走私的矿产，是来自缅北冲突矿区的血矿。这是你的证书，我们正式聘任你为我们的特别顾问，来协助我们破获案件。陈警官，感谢你的信任。打击行业蛀虫，维护市场秩序，本来就是我分内之事。这个特别顾问我接手。感谢。哎，老苏啊，你家那小子最近可长本事了，居然跑到黑赌场里面去赌博。哎，老苏啊，你家那小子最近可长本事了，居然跑到黑赌场里面去赌博。要不是李总啊，你们家都等着喝西北风去吧。这臭小子，看老子回去不打断他的腿！做这个顾问会不会有危险啊？那些干走私的都是亡命之徒，缅北那边更是不安全。没什么危险的，放心吧，我们只是提供技术上面的支持，这也是爸和官方对我的认可。对我对公司都有好处。算你小子识相，好好干，别给家里面丢脸啊！哎，姐夫，
听说你要办个大案啊？怎么了，姐夫？你眼睛怎么了？姐夫，姐夫啊，你眼睛不舒服吗？姐夫。我让你不说好，不让你去赌。姐夫，不是说好不告状的吗？赶紧高利贷，让你姐夫瞒着家里。不是我说的，是陈警官说的，你别赖我啊！该死的陈警官，你还坐了吧。3个月来，我损失超60%，条子好像长了眼睛。谁能告诉我这是为什么？老大查清楚了，不是我们的人出了问题，是警方请了一个极其厉害的特别顾问，就是他。就是他，我们矿石的伪装都被他看穿了，而且他还配合警方抓掉了我们几条暗线。厉庭渊，原来是他！什么？那个杀神厉庭渊，他怎么回国内了？好得很啊，老对手重逢啊！你断我财路，老子让你痛失所爱。去，把他身边2个女人给我请过来，记住，要干脆利落。今天上学怎么样？你们干嘛？小小，放开我！在李顾问这几次行动的帮助中，我们成功打击了多起违法矿石走私，成功捣毁了走私窝点3处，甚至揪出了背后的主使。毒蛇，还真是冤家路窄啊！没想到这事儿的背后老大竟然是这个家伙。此人呢，阴险狡诈，十分毒辣，又常年躲在国外，十分棘手。大家好好想想，有什么办法呢？可以让毒蛇露面？厉庭渊想见活人，明早6点，边境黑水伐木场，1个人来。毒蛇，你千不该万不该触碰我的底线。喂，阿泰，清月和小小被绑架了，在边境，立马帮我召集缅北的人，让他们朝边境靠近，就说回国的机会要到了。我立刻召集人手。毒蛇，既然你要玩，那我就奉陪到底。清月和小小是我的底线，你不能碰。喂，陈警官，毒蛇露面了。厉庭渊，你终于来了！看看你这副德行，为了2个女人，杀神也有软肋。去搜身。算你识相，现在给老子磕3个响头！老子要把你这副德行录下来，让整个缅北都看看杀神是怎么变狗的。毒蛇，你也就这点出息，我现在给你一次机会，放了他们，我可以给你留个全尸。妈的，死到临头还嘴硬，去给他放点血。还有谁想试试？厉庭渊，你再动一下试试，信不信我毙了这小杂种？好，我不动。毒蛇，不过你犯了一个最大的错误。什么？警察，都放下武器！厉庭渊，你他妈混黑的也敢报警啊？好啊，那就一起死！妈的，敢接近老子的地盘，这些都是老子的人，就这些警察也想抓我？毒蛇，你是不是忘记一件事儿啊？这靠近缅北也是我的老地盘。渊哥，毒蛇敢对渊哥家人动手，今天就是你的死期！
警察，你们瞎了吗？那个李少凡才是最大的黑头子，他是厉廷渊，你们被他耍了。他那些手下都是亡命徒。先拿下毒蛇！兄弟们，横竖都是个死，拿起武器跟条子和厉廷渊拼了！阿泰，缴械，把枪放下，双手抱头，配合警方调查。陈警官啊，这些人都是我叫来的，他们来这儿呢是为了救人，并没有干任何伤天害理的事情，我承担所有一切责任，首恶在此，还请警方执行公务。先控制毒蛇以及同伙，如有反抗就地击毙。李廷渊，算你狠，不愧是杀神啊！狠起来连自己都坑，你以为你能逃得脱吗？毒蛇，所有的事情我都会承担任何责任，放心吧，我不会跑的。陈警官，我的那些兄弟都是被骗到园区和矿场的，他们根本没有做过任何伤天害理的事。你放心，我们不会冤枉任何一个人。查实无事后，我们就会放他们离开。还有你的故事，我们会去核查，但是法律讲究的是证据。没事儿，我只求问心无愧。哎呀，没想到啊，这小子在外面做了这么多好事，没人知道。把咱们家那些老关系能动用的都动用起来吧，不能让孩子在外面受冤枉。我知道。没想到我姐夫居然是黑帮老大，怪不得那天晚上他会说出那种话。不行，我姐夫这么好的人，怎么能让他受委屈呢？爸妈，谢谢你们。我替老大谢谢你们。如果没有老大，我早死外面了。法官大人，我方提请传唤人。法官大人，如果不是渊哥，我早就死在缅北了。他不仅救了我，还救了许多像我们一样被骗过去的人，他们都可以作证。没错，没有渊哥，我们只怕全都死在那吃人的地方了。我的当事人李先生，其所谓国外黑老大身份，不过是一个名头，并无实际犯罪情况，因此我认为我方当事人无罪。本院综合考虑，被告李少凡虽有不当过往，但其回国后重大立功表现卓越，拯救多人性命，社会贡献显著，犯罪情节轻微，依法判处免于刑事处罚，当庭释放。好。哦。嘿嘿，苏新月，你愿意嫁给我吗？我愿意。